政府的低保和村民们的救济勉强维持生计。平时老何省吃俭用，甚至连一件新衣服都舍不得买，也没有任何不良嗜好。如果非要找出老何的一个缺点，那就是他特别喜欢吹牛，经常跟村民们炫耀自己很有钱，说自己银行里一天的流水就高达数百万，一年能赚3000万。但村民们都知道老何的真实生活状况，只当他是在说大话，从来没有当真过。然而有一个人却对老何的话深信不疑，这个人叫刘达。刘达告诉警方，几年前老何就向他许诺过，只要自己的事业大功告成，就会送给他200万。这个线索让警方意识到，老何的话或许并非完全是吹牛，那个异常的银行账户背后很可能隐藏着更为复杂的情况。带着种种疑问，警方决定直接与